或許戀愛都只有於火那被摧殘，如此簡單，快樂不多於一晚。內心總有限祝福，哪可不驚嘆？然後發現情或許轉淡。越討好你，就換來傷心痛哭多一晚，如此貪玩，厭氧貪新我心臟，是否早注定都不會得到稱讚？怕熱愛已退減，誰願稀罕這從未甘心因愛遷徙，其實清楚這過程，就算犧牲不會高興，已心領。Thank you， 好啦，你攰啦，你快啲去換衫啦，我幫你撐。好，多謝你。OK， 你想我講多啲嘢定少啲嘢㗎？啊？多啲定少啲嘢？要多啲時間定少啲時間？冇所謂㗎，觀眾想睇你好